when你说你说话上没有准备太多，可是老师给的题，他写的给我们中文问题，所以说他们问题很容易。例如，昨天我做了宫保一丁，刚去说话，我供了鸡肉、水等等，我先加了大米跟盐，再加了热米、热水，然后2块水。我做这个菜用了大概500克米饭，200个蔬菜，300个鸡肉。3个星期在这儿，1个星期也要薯条。dat ook een nieuw bij. 但是现在我觉得出来的吃的，可是有的房间好吃一样。我有dat我学起来的，可是dat我说的现在，所以从外已经，我做这个菜用了鸡肉，做1个小时40分钟。我觉得做这个菜比较容易。